那个怎么搞啊？那个板模具什么时候能做出来？他明天拉材料。啊？明天材料送过来。明天拿过来，什么时候能做呢？下午就可以上机了，上午送不了。下午上机，晚上就能做好。应该可以。然后还有那个不锈钢片片呢？材料回来就送机。能上得了机？啊？应该。先用简易模具。一次做几个？一个三个吧。能做得了吗？3个排3个。你怎么排？我都没搞懂你怎么做。确定能做得了？我要想一下怎么排。那个单边，我想就用一个大的 R 刀。我就是说买个半圆的嘛。对，上下都就走出来了。啊，对，我就是这么想。对是。所以说，现在就考虑一下怎么装闸了嘛，是吧 ？OK。那我叫他把货送过来了。啊，好。你有没有干点别的？啊？你有没有干点别的？之前有。现在好像天天都挑货，我看。那你要挑，必须要挑那种的。你不挑就人家挑了。那你叫。我要。这个，你给他调换个岗位嘛。对呀。也让他去加料啊，干别的。他天天挑货，他啥？他加料啊？有吗？他边加料边。哎。他会加料啊？他也加料啊？你挑货的同时也去换料。他换了，我看他快点还没换。懂不懂？我懂。就是要不然你老是天天下来没有意义。换料、开机，他都干。不要把时间给耽误了，要不然的话你啥也不知道。我问你是了解了什么工艺没？我靠，只会量货，我操，是不是？那不行的，啊。